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咱们去买二手车最关心的就是发动机的质量怎么样。今天呢，就告诉大家，只要是搭载以下这几款发动机的车型，大家买二手车的时候尽量要避开。那第一款就是通用旗下的15年之前的 1.6 自然吸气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啊，当年搭载在雪佛兰的克鲁兹啊，还有这个别克的英朗车上。这个发动机的通病啊非常多，像这个漏油漏水，包括水泵漏水，还有这个节温器高温，包括这个点火线圈都是非常容易坏的。所以这个车的发动机啊，故障概率非常大。特别是这个点火线圈这个东西啊，基本上2万公里就要坏一次，而且你即使换了新的，也是跑个2-3万公里就要再次坏掉，因为它这个点火线圈呢是一个整体式的，换起来呢价格就比较贵，再加上这个发动机啊高温问题，很多朋友可能开车不注意，非常容易造成这个发动机啊彻底报废。另外就是这个发动机非常容易报一个故障码，代号为 P0016啊，很多修理工都戏称这个故障码为死亡故障码。虽然说的有点夸张啊，但是足以证明这个故障是非常难修的。而且这款发动机当年搭配的自动变速箱呢是通用旗下的6AT 变速箱，属于这个早期的6AT，质量非常不稳定，也是被很多这个同行戏称为这个金属搅拌机。就这个变速箱呢也非常爱坏。那现在这一类型的车在二手车市场非常的不保值，有些像10年8年的车龄呢，价格只要2万块钱左右。但是大家千万不要图便宜去选择这一类的车，因为它的车价虽然现在很便宜，但是以后如果坏了，你去维修，它的价格一点也不便宜。第二台发动机呢，就是大众旗下的第一和第二代的 EA388 系列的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呢，烧机油是通病，很多朋友都知道，还有它的正时链条系统非常容易拉长，如果拉长了，你稍不注意，就可能导致链条跳齿，导致发动机呢机械故障。还有这个发动机的水泵，包括这个点火线圈都非常容易出现故障。而且这个发动机呢，它也非常容易产生积碳，导致发动机啊怠速抖动或者冷车抖动，故障概率呢也是非常的高。第三代的 EA388 系列发动机很多地方都做了改进，而且烧机油的情况呢非常的少，所以整体质量还比较稳定。EA388 系列的发动机是大众旗下的主力机型，所以近10年之内的只要是大众奥迪旗下的 1.8T 或者是 2.0T 的涡轮增压发动机，全部都是 EA388 系列的，像什么途观、迈腾、帕萨特，包括这个奥迪 A6、A4。EA388 发动机在第二代和第三代换代的时候，大众旗下的很多车型都不是同步进行的，所以就导致同时期很多车型的发动机有第二代的，也有第三代的。咱们很多不懂车的朋友可能分不清楚哪是第二代，哪是第三代。今天我就告诉大家，大家只要看这个机油滤芯，如果机油滤芯呢是一个铁质的，那它不是第一代就是第二代，大家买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如果它是一个塑料盖子，里面是纸质的机油滤芯，那这个肯定是第三代之后的发动机，这个呢就相对放心一点。第三台就是标致雪铁龙旗下14-15年左右的车型搭载的 1.6T 涡轮增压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呢，号称是宝马同款发动机，而且呢，性能确实非常强悍，但是它的通病也是非常严重，就是烧机油，尤其是标致雪铁龙的高端品牌 DS， 像 DS5、DS6 烧机油更加严重。这个发动机烧机油的问题主要就是气门油封材质问题过早的老化，导致这个机油从这个气门导管进到发动机室燃烧，还有就是发动机积碳问题，导致活塞环卡死。而且这台发动机呢，它不只是烧机油一个问题，像漏水还有气门室盖漏油也是一个通病。发动机故障多也就算了，但是这台发动机的日常维修和保养也比较麻烦，比如这个发动机的节气门非常爱脏，脏了以后这个发动机就容易报故障码。那这个节气门清理起来是非常困难的，因为它的位置非常的刁钻，很多拆装熟练的修理工啊，清一次节气门也要1个到2个小时。第四台就是上汽早期的 1.8T 涡轮增压发动机，这个发动机搭载在早期的荣威550还有名爵的一部分车型上。这个发动机最大的问题就是发动机高温，还有这个防冻液无缘无故消失，其实都是一个问题啊，只是一个严重，一个不严重。这个发动机它的故障概率呢出现的非常多，而且维修起来也是相当困难。因为这台发动机的内部结构设计的非常独特，所以它维修起来返工率非常高，就导致很多修理工啊，只要是维修这种发动机出现高温问题，都是建议直接更换发动机，因为确实非常容易返工。所以像这种类型的车子啊，即使现在它非常的便宜，也不建议大家去入手，因为它的维修费用还有后期的故障率确实非常的大。最后再给大家讲一台发动机，就是14年左右出厂的，搭载日产第二代 HR16D 发动机的日产车型，像同时期的轩逸、骐达、力威，只要是 1.6 排量的，全部都是这一款发动机。大家不要觉得啊，这个日产轩逸销量非常好，发动机质量非常皮实耐用，这个轩逸的二手车就随便买。但是这一时期的二手车大家一定要小心，因为这一时期的日产 1.6 自然吸气发动机烧机油是一个很大的通病，
原厂出厂，因为这个活塞环材质问题，导致这个发动机有的几千公里就开始烧机油。像这种原厂质量问题导致的发动机烧机油，你想彻底修理好，就只能大修发动机。年限越久的二手车，发动机以后的维修成本占这个整个车辆的维修成本的比例是会越来越大的。所以一台发动机对这个二手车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希望粉丝朋友们以后在买二手车的时候尽量避开搭载这几台发动机的车型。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如果大家有什么不同意见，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